讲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80集，要欣赏的是伫咱即届甲海洋台语文学杂志联合举办的台语新诗评选活动，各中各小组得到优选的作品，来自台东县仁爱国小的苏伟成小朋友，伊所带来《金尖山》。大家好，我是苏伟成，即马读台东的仁爱国小。先感谢电台办台语诗的活动，让我有机会得到优选。这首诗是我伫卑南国小参加夏日热血活动写的。老师希望阮练习写台语诗。迄个时阵，我想着妈妈，阁想着金针花是代表妈妈。阁有甲妈妈去金针山看花的代志，就写做这首诗。毋过一开始嘛毋是写了介好，好佳在老师阁有帮阮调整，改几落摆才完成这首诗。金针山，太麻里有一粒金针山，逐年的叶落，青冷冷的山峦变做满满的金黄，日日头壳咧闪烁。阿母的爱是我心内上水的金针花。金针花啊，金针花，阿母的爱我藏伫心内底，充满温暖的我，嘛像满山的金针花，日日头壳闪烁，大声讲出我满满的欢喜。今日起，咱邀请即届评审委员林凤珠老师为咱来做一个讲评。来，我即马要来讲囡仔吼，各中各小组的得奖的作品《金针山》这首，这是得优选吼。那我咧选诗的标准就是吼，因为咱是现代台语诗创作的比赛，所以就爱有用台语的口气，你去写诗，这是我第一个标准吼。啊，佮有台语的有一寡用词，恁若会当用伫内底，我原来会当加分吼，是安尼吼。那伊即首《金针山》吼，伊写甲足成功，因为你就知影讲金针山，伊所生产的就是金针花啊，即种物件。那金针花伊会当做菜，会当炒，会当煮汤，拢会使安尼。但是金针花伊阁有另外一个意义，伫华人来讲吼，
在华人来讲，伊是母亲花的意思。这是含迄个西洋讲康乃馨是母亲花，这是无共的金针花啊。这金针花是要代表母亲啊，这母亲花，伊会当将金针山联想到这规支山，就亲像母亲的迄个爱共款安尼啊。伊安尼去甲连接起，我感觉实在是这囡仔实在是有影吼有够写，啊伊的句阁无啰嗦，足简单吼。太麻里有一粒金针山，当年的叶落，青冷冷的山峦变作满满的金黄，伫日头骹爱咧闪烁。阿母的爱是我心内上水的金针花，金针花，金针花。阿母的爱，我藏伫心内底。充满温暖的我，嘛亲像满山的金针花，伫日头骹闪烁，大声讲出我满满的欢喜。太麻里有一粒金针山，这吼一般来讲国语就种一座山。但是台语有几啊种讲法，伊若尖尖的当迄一支山，伊若圆圆的就讲迄一粒山，足深色吼。啊，伫因内底，因咧看迄一粒山，金针山吼。当年的叶热则用着台语吼。伊讲太麻里有一粒金针山，当年的叶热，青嫩嫩的山峦变作满满的金黄，伫日头骹爱在闪烁。伊第一段伊就点出来，伊要讲爱，因为金针山的金针花就是母亲花，伊要开始要讲母亲的爱安尼。伊安怎讲？伊讲阿母的爱是我心内上水的金针花，然后满山的金针花无足水，是阮老母的爱才是水。阮老母的爱是上水的金针花，我心内他讲得很好哈。金针花，金针花，阿母的爱。我藏伫心内底，来充满温暖的我，你看母亲的爱给他的温暖，伊伫尾仔才写出来。充满温暖的我，嘛像满山的金针花，伫日头骹闪烁，大声讲出我满满的欢喜。这写了时仔实在是足好的吼。一般人来讲是讲金针花就金针花，金针山就金针山，但是伊会当含老母的爱连接，迄满山金针花就亲像阮老母的爱，那我心内中老母的爱比迄金针花佫较水的，伊带互我温暖，母亲的爱互我温暖，我感觉是写了非常好的一首。阿母的爱是我心内上水的金针花，金针花啊，金针花，阿母的爱我藏伫心内底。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苏伟成小朋友写诗，林凤珠老师讲评，专门 K 电台制作，江苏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后一届再搁继续空中再会。